一上又不知道穿啥了，要么薄了老冷，要么厚了有点臃肿。因为老早都说了让我带着他去买衣服，今个了俺俩打算进城给自己添置几套，走吧，走。我真的天天早上的时候打开柜子门吧，选衣服的时候看着衣服怪多的，就是不知道要穿啥。你会不会跟我一样？我也会，我比我漂亮。哎，这俩大美女，你弄啥了？进城买衣裳了，走。爷爷呀，我哥才不去了、你瞅瞅恁那里边，瞅瞅恁那根儿，你瞅瞅俺这里边，瞅瞅俺这根儿，俺这劲儿壮，哎，这劲儿壮，我不去。那穿衣裳风格不一样，你看你穿上有你弟风格，跟阔太太一样。一会儿我想点你办。我不穿了，走了。是吧？我一说圆圆，这女的有时候得对自己狠一点，多买几套就个。哎，那我钱包又要瘪了。我感觉咱俩老是买衣裳都没衣裳穿了。别老对自己狠，也要对自己温柔一点。女的就是得意买衣裳，一家老少的衣裳不都是女的买的？不缺你穿就妥了。我跟你说，自己媳妇穿的好一点，有你的脸上也有光；自己媳妇穿的窝里不囊的，人家说你是个窝囊废，没本事。听懂不？你说的对吧？去吧，对自己狠一点。买不着别回来了，去吧。走呗，走。小孩交给你了。哎呀，用不用我也去啊？给他参谋参谋。你给家了，给家长家务找到，别啥都指望着小哥。你好弄那浪漫的，比小哥弄个浪漫的也叫他浪漫浪漫。给你买了个手链。耶，谢有心呀。喜不喜欢？喜欢喜欢，你买的都喜欢。你看这福字儿啊，然后这玉珠，寓意咱们家和和美美幸福，知道不？嗯，中中中。小手摆摆。去吧，赶紧去吧。走了。满足了两大兜儿，对，吃饭了，吃饭去，走，出去吃好吃的。好嘞，买点鱿鱼，给你好点鱿鱼。啊，够了啊。还有虾，多吃点、啊。好好好，可以了。啊，你也吃了。嗯，这买点衣裳，心情都是白的。多吃点啊。呀哈，这大兜小兜的。爷爷出去了，不得穿这？哎呀，哪里呀？还对上了。老天，你叫你的也对上了。让我试试，你看好看不好看？先瞧瞧看你穿哪一身儿。你看他这个。也还都对这事了都，都对自己这么狠呢，那都不会温柔点儿？两身半。全村叫咱家对面，我是照兜子装点瓜子，照兜子装个茶杯，去给咱村那个大娘们哎磕着料了。山羊怎么了？咋样？这不能弄啊！这长光挺神奇啊！然后到冷了再穿个羽绒服啥的啊。我觉得我应该在家穿。妈呀！咋个电灯？两千瓦了，电灯泡。花了多少毛啊？你给我花多少毛了？你给我啥多的？问的。你俩穿的都是你的。暂时我没有穿大礼服的，还我穿的有，他穿的大礼服了。啊，你也不问花了多少毛，这是我比较关心的。啊，毛都是小事，穿个件好看，腿一点都不光，这不错。听见了不？好不好看了吗？闺女，今儿个别让恁妈抱你啊！你那裤子给我冻脏了，你。